多少奈何，恨过悲过，此时难再回头，一切由不得我，谁要这样一走，再没有黎明的黑暗中，谁会痴痴地继续爱奈何，恨过悲过，一切由不得我，由不得我。郭律师，我要控告我太太跟人家通奸，请求法院判决离婚。你说太太跟人家通奸，到底有没有足够的证据呢？我在饭店房间亲自捉奸在床，而且服务生也看到。这样子，你既然有证人的话，这样官司胜诉很高。李先生，麻烦你把详细的资料告诉我好吗？是这个样子。任浩兄啊，任浩兄，嫂哎，都已经几点了？今天整晚上你不出现，一点欢乐的气氛都没有。任浩兄，先不要讲这些了。有件事情啊，无论如何你一定要帮帮我的忙，你一定要救救我。什么事这么严重？坐着，我告诉你。哎，就上次我认识那个李夫人呢，你说今天这巧不巧？我跟她两个人在饭店里头被那个李桂林当场抓到了，他说要把我告到法院里头去。任浩兄，你说这种事情要是闹开了，以后我在上海还要不要混下去嘛？少安，这就是你的不对。你明明知道李桂林那个老家伙对他这个二姨太特别的疼爱，你怎么可以跟……哎，任浩兄，又不是我去追他的，是他自己送上门来的。我也没想到事情会这么巧。对了，任浩兄，听说你跟法院的关系不错，能不能帮我把这件事情摆平啊？关系是不错，不过，哎，陈会长他的影响力不是更大吗？你为什么不直接去找他呢？哎呀，任浩兄啊，这种事情怎么可以让我舅舅知道呢？无论如何，请你帮帮忙，你一定要救救我。如果你帮我摆平这件事情啊，日后我庞少安一定会知恩图报的。那个李桂林，他请了律师没有？请了，好像是一个叫郭建德的律师。郭建德，太好了。怎么，任浩兄，你认识这个郭律师啊？何止认识，我跟他熟得很。少安，这件事你放心，我一定帮你摆平。先生，这边请。先生，房间你还满意吗？哎，很好。好，那我先走。啊，待会儿。你把门关上。
有一件事情，我想跟你商量。事成之后，自有重赏。这怎么回事？控方律师，你要传证人出庭作证吗？对，法官大人，这个证人他是饭店的服务员，他说他亲眼看到彭少安和李夫人在房间里面通奸。传证人，控方律师所言是否属实？不，没这回事，是他。是他收买我做假证人。太过分！难道在设计上面就没有天理了吗？建德，我真不明白，他们说我收买他，还给假口供。我们都相信你是清白的，你不可能会做那种事。你相信我有什么用？法官不相信，他说我知法犯法，还要听我一年的牌，一年的，太久。我了解。你知道吗？我这一辈子最大的理想，就是怎么样可以做好的律师，初步安良，把那些坏人用法律去制裁他们。怎么知道？那些法官偏说我知法犯法，还要把我律师的牌照给吊销了。你这样做实在没有天理。建德，你别灰心嘛，欧老师不是说可以帮你上诉吗？没有用，我这一辈子什么都没有了。不会，一个有自信心的人是不会那么容易让挫折击败。你想想看，我们小时候多苦，没有爸爸，没有妈妈，一个个孤苦伶仃的小孩，根本就没有生存的能力。有一次，我差点就自杀，后来玛丽有求你原谅，她说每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都是神的子女。我们来到这个世界上，就有我们的作用，这是别人取代不了的。现在你暂时不能做律师，你还可以做别的嘛，教书、开车、做什么都行。你又何必那么自怨自艾呢？你还那么年轻，再过几年，你还可以东山再起。谢谢啊，谢谢。任豪兄啊，这一次你做的真是干净利落，让小弟啊是衷心的佩服。少安，其实这一次啊，我不光是帮你的忙，我也替自己除掉一个眼中钉啊。任豪兄，你跟那个姓郭的律师有过节吗？哼，我跟他之间的恩怨呢，要说的话那就太长远了。算了，我们现在不说这个。来，我敬你。哎，我敬你，敬你。怎么样？现在官司已经摆平了，你有什么打算？这个嘛，我已经想过了。对男人而言呢，这个事业总还是应该摆在第一位。等事业成了，有了钱，还怕没有女人投怀送抱吗？所以呢。我准备好好的在这个商场上冲刺一下。太好了，总算你已经想通了。你以后啊，在上海一定会有前途。那就得靠任豪兄以后多多提拔。拿你的话，来来来，我们喝酒好了。来来来，我敬你。进来。
找我有事？你被吊销律师执照的事，欧大律师已经告诉我了。很抱歉，以后我再也不能做你的法律顾问了。没关系，我一点都不怪你，我反而怪那个法官呢，太糊涂了，怎么听信呢对方一面之词就判定你不对？我想这幕后一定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我也很奇怪，那个证人为什么突然间反共，而且还狠狠地把我咬一口。我跟他根本无怨无仇的。这还不简单吗？一定是有人呢想趁这个机会打击你，报复你，然后呢把你从律师的位置上拉下。谁跟我有这么大的仇？我到现在都还是想不通。会不会是潘仁豪搞的鬼啊？潘仁豪，这案子与他无关呢。这么说我也搞不懂。反正啊，这个事情我慢慢去处理，绝对会有水落石出的一天，你别担心了。可能等水落石出一天，人家也忘记有我郭建德这个律师了。建德，以你的才干，你的学识，你什么事都可以做，不一定要做律师啊。现在我就有一个很重要的工作要交给你去做。何老板，是什么？我想把稻盛整个业务交给你去做，聘请你做稻盛洋行的总经理。何老板，你认为我可以吗？当然可以啊，而且你是这个总经理的最佳人选。何老板，做生意我可是门外汉，你突然间把总经理这位子交给我，我怕我力不从心。做生意可以边做边学嘛，而且以你的才华，这么点小事难不倒你的。唉，如今呢，我也老了，体力已经大不如前了。我是很想找一个年轻我又信得过的人来做我的接班人。本来我一直想培养蔡宝忠，可是他一天到晚沉迷赌博，人又懒散，根本不能寄予重任。建德，自从欧大律师把你介绍给我认识以后，我就一直在观察你。我发现你是一个热忱尽责的青年，任何事交给你，你都会全力以赴，不做好它，绝不甘休。我对你的精神呢，非常的钦佩，也非常欣赏。本来我还想促成你和小女私交，哎，没想到私交她。老板，你的心情我是很了解的，可是男女之间的感情是很难解释的，我希望你可以明白。我了解，我一点也不怪你，只是我现在这把年纪了，白发人还送黑发人。老板，你放心，我答应你，稻盛洋行的工作我一定尽力而为，把它做好的，一定不会令你失望的。董事长，你看我们天堂夜总会开幕才不过一个多月，就有这么高的营业额，这在上海的娱乐界是前所未有的。任豪做生意是有一手啊。
我可以放心了。董事长，我办事儿您放心了，如果没有两下子的话，这段氏公司的接班人我怎么干？倒是我听说这种生意的客人很容易赊账，到时候钱收不收得回来还是个问题呢。小梅，夜总会这种生意你就不懂了，一个新开幕的夜总会最重要的就是要打响招牌，不论用什么手段，只要把招牌打响了，就会有很多的客人，客人一来生意就会好。我让客人签账只是放长线钓大鱼的做法，再说就算是以后客人赖账不给，这也只是算是我们的广告费而已。可是我觉得这种生意好像不太实在，外公你说呢？现在年头不同了，在上海这个地方娱乐事业竞争得很激烈的，要不出一点新鲜玩意儿也没有办法出奇制胜啊。啊，小梅，你看外公都同意我的做法，以后啊夜总会这笔生意啊我看你就不用管了。钱夫人这几天好像很忙，我多次到饭店去拜访都没遇到你。二十多年没回上海，总要去看看老朋友了，到处逛逛。应该的，现在的上海跟过去您离开上海的时候不太一样了吧？嗯，差远了。我记得那个时候啊，刚刚推翻满清，成立民国政府，还有些人呐，留着长长的辫子还没剪呢。虽然那时候上海也出现那些酒吧了什么的，可是都是些洋人干的，很少有中国的客。你看看现在，这么漂亮豪华的夜总会，而且都是些中国的客人，要不是亲眼看见，我还不相信呢。钱夫人，听您这么说，还真有点像白头宫女话当年的味道。本来就是白头宫女了嘛，老太婆了。哎，这句话就不对了，您看起来一点都不老，我感觉呢顶多像四十出头，就跟我在澳门的那个姐姐差不多。真的？我们看起来像姐弟吗？你要是不相信呢，我可以找个人来问问。哎，那个，别胡闹，不难为情嘛。我只是要证明我没有骗你。我相信你就是啦。钱夫人，可不可以赏个光，我请您跳支舞吧？好啊。你呀，就会寻人开心。人生在世，本来就是为了要寻开心嘛。要是每天愁眉苦脸的，活着还什么意义呢？对不对？你们有空吗？只要是钱夫人的命令，我每天都有空。别钱夫人，钱夫人的叫，你不是说你像你姐姐吗？叫我钱就好了。遵命，钱姐有什么吩咐？有一个人介绍我，有一个手工艺品工厂让我去参观，如果你有空的话，和我一块去。当然好啊，明天几点钟我到饭店去接你。这里的设备和技师都不错，我想我们可以研究一下有关的细节问题。你们老板呢？对不起，我们老板郝胜先生平时都很忙，很少到这里来。郝胜。
奶茶。稍等。先生，对不起，奶茶。这里有份报纸，慢慢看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两杯咖啡。是。千姐，现在好一点没有？没什么，坐一会儿就好了。对了，千姐，要不要擦点万应油啊？也好。千姐啊，刚才可把我给吓坏了。怎么了？你突然听到郝胜的名字就紧张成那个样子？你认识他？没什么，只是突然感到头晕了，大概是这两天应酬太多，太劳累了。说的也是，你想想看，这次你从马来西亚回来，大宴小宴不断，整个上海的每一个人都好像要巴结你。干嘛说的这么难听？难道你也在巴结我吗？哎呀，倩姐。我跟别人不一样啊，我对钱姐啊是衷心的仰慕，真情的流露。郝胜，你都不认识，你还想在上海滩混？你这胆子可不小啊！哎，你胡说什么呀你？哦，没想到一二十年不见，你玩弄感情的手段还是要没有落伍。你胡说什么？我跟他根本没有什么。你跟他怎么样，我管不着。可是，当年你玩弄我的感情，却是赖也赖不掉，你自己心里有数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你误会了。哼，当年你怎么对我，你自己最清楚。我为了你，受了多少折磨，多少打击，就凭你两个误会，就能化解了吗？哎，你这人说话客气点，大庭广众之下你这样羞辱人，成何体统啊你！这不关你的事，你走开！你怎么想打架？老板，郝胜，你先走吧。先走啊！老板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那个庞少安呢、啊，根本就是个典型的混混，我看到他就讨厌。老板，我跟你说吧，那姓庞的跟我也很大的过节。上次法庭吊销我律师执照的时候，就因为他那个通奸的案子。哦，呵呵，怪不得他对钱子低声下气的。原来他是个靠女人吃饭的家伙。对，老板，钱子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钱子跟你有什么关系？
按你说，钱子他一直是我心中的秘密，也是我二十多年前第一个猎人。我跟他可以说是青梅竹马，从小我们就一块儿上学了，一块儿玩。我早就认定她是我未来的媳妇儿，没想到在她十七八岁的时候，她父亲去世了，她为了负担家计被逼到当时的酒吧里当八年。我们的邻居每一个人都说她堕落，都看不起她的家人，可是我没有，我依然喜欢她，等着跟她结婚。后来她竟然嫌我穷，说我养不起她，不肯答应跟我结婚。结果一气之下就离开了上海，跑到香港去。老板，原来你跟钱芷有这么一段情，我现在已经很了解了。唉，我现在人老了，女儿也死了，本来我是没有什么想争的，要不是今天遇到了钱芷，勾起了这段伤心往事，也许我会把这一段我心中的秘密带进坟墓里去。老板，这什么话，太消极了吧。老板，你现在健康情形还非常好啊，最低限度你可以再活三四十年。我们不谈这些了，来来，坐坐坐坐。建德，你今天约我到餐厅去，是不是有什么特别的事啊？对，今天我约你到餐厅，是想介绍一个客户给你认识的。可是，他突然间改了期，所以我才知道。哦，是什么样的大客户啊？他是一条游轮，叫伊丽莎白号的船东，他打算把条船走完这条航线之后，就借给我们大茂帮他大修。哦，那这么说，大茂不是要接了一笔很大的生意了吗？对呀，这个案子是我进大茂里面第一个大案子，所以我怕我自己做的不好，请老板你出来跟他谈一谈。建德，我既然把道盛的业务都交给你处理了，我就相信你有这个能力。生意上的事情，你尽管去决定。只要你决定的事，我相信啊，一定是对我们公司有利的。老板，谢谢你的夸奖。啊，对了，潘豪那边我们需不需要跟他商量一下？你尽管去找他。大茂我们有一半的股权，我相信啊，你拉来的生意，他不会傻到把钱往外推吧？好，那明天早上我去见他。其实啊，像郝生那种人呢，以后你就不要再理他了。我相信呢，今后他也不会再那么嚣张。谢谢你啊，真不好意思，为了我的事，害得你也不开心呢。哎，这古话都说啊，冲冠一怒为红颜，为了保护你，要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我早已经不再红颜了。快别这么说，在我的眼里你还是那么年轻那么漂亮。小安，别说这些，我们谈正经吧。好啊。其实我相当满意今天参观的手工艺品工厂，不过既然那个老板是郝盛，我看这个宝石工厂的投资计划
可能就没有办法按照我的理想实现。钱姐，其实像这种工厂，在上海有的是，为什么一定要这一家呢？我们可以找别家。不瞒你说，这几天我多少也参观那些工厂，不是社会落伍，就是镶宝石的师傅功力不足。如果在此地没有办法生产制造出合乎水准的宝石，那我宁愿放弃这项投资。哎，钱姐，其实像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也不要急着决定嘛。反正这回啊，你回上海的时间很充裕，多找找多看看，总会找到理想的。其实呢，我也很有兴趣在这个宝石事务代理推销方面发展。假如我们能够合作的话，那对于上海这些爱漂亮的这些太太小姐们来说，可真是一件大善事。好，既然你这么说呢，那我就从长计议了。这趟伊丽莎白游轮的生意，你就认为这么稳当吗？没错，以我的评估，最低限度可为大贸船厂赚十几万以上利润。商场上面的新秀，果然是前途不可限量。十几万块钱，你认为那么好赚吗？我们不用投资任何的人工跟器材，万一对方付款要是有所拖延呢？我们连利息都赔上。那好，既然你认为这单生意这么有危险，你放弃它，把它全部交给我们道盛洋行，要赔要赚的也属于我们道盛洋行。离开事情与你潘豪一点关系没有，可以了吧？你有能力做，你就做吧。总之，你所签的单据，全部由你自己负责，我是一概不承认。你要辞职，为什么？我下礼拜就要结婚了，我先希望我在婚后以后在家里面多陪他。那恭喜你。谢谢。现在公司状况很忙，你可不可以晚点再走？我看你还是赶快请人好了。那我想办法，你出去。沈月，找有事吗？我们学校有位老师要开小提琴演奏会，他给了我两张票，我想跟你一起去听，不知道你有没有空。对不起啊，最近工作很忙，没有时间陪你去，改天吧。那就算了。哎，沈月，你是不是会会计？记账吗？我学过啊。太好了，要不是你暂时来公司先帮我忙好不好？身体好吧？托福托福，好久不见了。哎，翠芬呢？
翠芬呐，陪小杰在睡觉呢。来来，哎，喝杯茶。小孩子一定很可爱吧？可不是嘛，长得跟人杰一模一样啊。真的？哎，伯母，我想看看。改天吧。哎，阿宝啊，其实人杰走了，你也可以常常回来走动走动，就算陪陪我老太婆聊聊天也好啊。伯母，我是很想回来看你，可是啊，整天的工作实在抽不出空来。啊，阿宝啊，我告诉你啊，郝胜啊已经把大茂的业务交给建德去负责了。建德很想你帮他，所以啊，我就托人把你叫来。哎，其实是建德想见你。建德，嗯，干嘛？哎，建德，说曹操，曹操就到。建德，我正在跟阿宝聊天呢。哎，阿宝。很久没有见。你好，好久不见了。来坐。谢谢谢谢。建德，伯母刚刚说你找我有事。对啊，我希望你可以从大茂传承的修理部调出来帮我的忙。我？对，你以前是杰哥的好兄弟，而且传你的兄弟你是最熟的。因为大茂最近接一单生意，是要帮一手远洋客人装修，生意蛮大的，所以希望你可以找几个好的兄弟来为我分忧。建德，我是很愿意帮你忙，可是我有这个能力吗？阿宝，我相信你，你一定可以做得到的。假如这笔生意可以做成功的话，我答应你，另外加些奖金分给那些兄弟，大茂船厂的前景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而且杰哥的遗志是希望大茂可以成为一个大家庭，应当每个兄弟可以过些更好的生活，你说对不对？好，我答应你，我相信大茂的兄弟一定会全力以赴。好，阿爸，你祝我们合作成功。谢谢。应该的。明天有空吗？只要是陪你，我哪天都有空。我还请你吃饭。请我吃饭？为什么要请我吃饭？你猜。我猜是你的生日。你真聪明。真的？哎呦，哎，我先祝你生日快乐。哎，你生日应该我请你吃饭才对。别跟我争了，我是你大姐。是，遵命。那我应该送你生日礼物啊，你喜欢什么？一个爱漂亮的女人，你想你应该送她什么呢？我懂了，我懂了，你放心，我送你的生日礼物绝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请问您买礼物要送给您什么人呢？就算是女朋友吧。那这最适合不过了，一定可以把你女朋友锁住。把她锁住？我是要趁这个机会把她给锁住。就买这条锁链。我找到孩子的爹了。你不是说没找到孩子，怎么会找到孩子爹呢？就那么巧啊，不是真的找到了。他叫什么名字啊？郝胜。郝胜？怎么，你也认识他？王家人好，差点做了他的女婿，怎么会不认识？哪有这么巧的事？这么说，他就是当年到酒吧来看你那个年轻人了？是啊。那个时候，他连正门都不敢进呢。你这么说，我都记起来了。可是，我看到他，怎么一点的想不起来是他呢？哎呀，真是老糊涂了。这也难怪呀，
都20多年了，他也变了不少。不过，他化成灰我都会认的。哎，那你这个孩子就是跟他生的喽？嗯。那个时候我为了养家，拒绝了他的求婚。要不然。这都是命运啊！对了，他知道你有孩子吗？他不知道。当我要告诉他的时候，他就离开上海到香港去了。那你们这次见面，打算把这件事告诉他吗？我也很矛盾，不知道该不该告诉他。从他见我的态度，我觉得他还在恨我。既然这样，你就把事情想清楚了再说。再说现在，你孩子也没找到，就算把事情告诉他也没用啊。是啊，都20多年的秘密了，能不说就不说吧。妈，妈，你看我在外头碰到谁了？谢谢妈。我买些营养品给小杰。是你？怎么？你们见过？是见过，但是不认识。我来介绍，这是我的干儿子郭建德。建德，崔芬，叫钱阿姨啊。钱阿姨啊，是妈20几年的老朋友了，刚从南洋回来。钱阿姨你好。你好，钱阿姨您好。哎，我想进去看一下小杰，那你们聊好了啊。看，那天突然撞到你，真对不起啊。哦，不要紧，那天我来晚了，所以发生什么事情我根本不知道。对了，钱阿姨，你是跟郝老板有些误会。别提了，我也不想再提那件事。怎么样都好，我替郝老板向你道歉。你代他道歉？你是他什么人呢？哦，我是帮他做事的。啊，对了，建德啊，现在的道盛洋行负责，是洋行的总经理耶。哦，我还以为他是……我想错了。好了好了，别谈别人的事情了。刚才你不是告诉我？明天是你的生日吗？是啊，你看我都差点忘了。明天啊，我还请你到我那儿去吃个便饭。嗯，你也一块来。好。你可真会客气啊！明天是你的好日子，应该我们请客才是。谁请谁不都一样吗？记得明天来，你一定要来啊。好。进来。还在忙啊？要不要我帮忙？不用了，快完了。对了，你找我有事吗？嗯，我今天晚上想跟你去看电影，是阮玲玉主演的《小玩意儿》。这部戏不错，很好看。不过我今晚有约会，改天好吗？你今天晚上要干嘛？哦，今天晚上，哎，进来，建德啊，我刚刚到船长看过了，兄弟们的士气啊都很高啊。那太好了，别打靶，过两天夜沙白号就要入港了，你准备一些器材工具，看有什么不够的，拿去买回来。好，这就去。对，哎，建德，现在是下班时间，到哪里去啊？对了。幸会提醒我，那明天再买吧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
德。哎，怎么样？准备好了没有？我们走吧。建德，不行哎，我们不能去了。为什么？小杰生病，我想跟妈带他去给大夫看看。干妈，这样子吧，我陪你们一块去。不用了，你还是到钱阿姨那去吃饭吧，顺便把那礼物带去，替我恭喜她。干妈，我跟她也不太熟，我也不去了。没关系啦，我们说好都要去的，结果连个人影都没有，那反而不好。啊？好吧。建德，秦阿姨，你干妈跟翠芬呢？哦，因为小杰病了，他们陪小杰去医院。哦，这份礼物是我干妈叫送给你的，她说祝你生日快乐。谢谢啊，请坐，我给你倒杯水。谢谢。来，喝茶。谢谢，秦阿姨。这张生日卡是我送给你的。哦。真漂亮。它是我们孤儿院的小朋友画的生日卡，因为孤儿院经济不是那么好，所以他们帮助一下。我也买了一张。这次的礼物，你不会见笑。怎么会呢？我反而觉得。这是个很别致的礼物。你刚才说我们孤儿院，你也是孤儿吗？对，我从小就在孤儿院长大的。那你的父母呢？半生来去风雨。秦芷对建德有种莫名的亲切感，而且知道建德也是个孤儿。建德会是秦芷日夜所盼的儿子吗？建德的身世之谜就要解开。下周一请继续收看《风云时代》。梦也遥远，今生的誓言，来生再现。心中的血徘徊在冷热边缘，我爱也无怨，恨也无怨。谁叫浮生本是如梦人间，回首暮色风中月，看是你繁华落成沧桑满面，风云本就不堪回首，梦一场尽浮沉沦。